波罗跟忽必烈的一个，就是马可波罗在跟忽必烈讲说他一路上看到各种城市的样子。那我记得很清楚的是在这一本小说里面的最后一段，他就跟忽必烈讲说，我有点忘记剧情是怎样，他就说那个我看到这些城市其实很多都是地狱，那我们所要做的呢，就是在这些地狱里面辨识出那些不属于这个地狱的事情，也许才可以让我们活下去之类的这样的话。那这句话就是对我影响蛮深的。那我如果说以这样的观点来看的话，其实这一本书里面主角所经历的其实也不是地狱，因为他也想他对于爱情或是对于亲情的那些渴望，其实也是成就了他，然后促成了他。那虽然说最后结局是有点悲伤的，但我是蛮喜欢，而且对这样的过程是蛮感动的。尤其是里面有一首歌是那首那个，就是里面在书中的最后一篇里面讲到，就是引用了一首歌，然后这首歌我有点忘记它的歌名叫什么。然后这首歌的那个歌词是说那个 Why does the sun go on shining? Why does the sea rush to shore? 就是为什么太阳总是发光发热？为什么海浪总是涌上沙滩？你不知道吗？世界已经结束了，因为你已经不再爱我。那这是在50-60年前的一个老歌嘛。那我就是读完这本书的时候，我就在听这一首歌，然后就配合我的歌声，然后读这一本书的最后的结局，就特别的感受力就非常非常深。然后当然在道瑞塔萨的世界，其实我有把里面的歌，就是那个蓝色多瑙河也有找出来，然后一边听，然后一边来阅读这本小说。那这样的一个阅读经验也让我觉得非常的享受。那大家也许可以试试看。那刚静瑶跟我们分享了关于幻想性这一块，我先得跟各位老师讲说，在定义这个题目的时候，今天题目叫做“小说家告诉你的是纯粹的现实还是无边的幻想？现实跟幻想这两件事情，我会这么去形容它，尤其在一部小说里头，它就像一杯盐水，你不能说它是盐巴，你也不能说它是水，但它是一杯盐水。我没有办法把盐巴给挑出来，怎么样？把水煮滚，因为沸点不同，所以盐巴会结晶，最后流出来，水不见了。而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刚刚会先从现实这一点来讲，现实就犹如盐巴，它比较能够从当下的个人经验去把它给抽离出来。所以当他把幻想放进去的时候，或两者结合的时候，就必须先回到小说这个概念。小说如果我们以英文来看 fiction 其实另外一个字义就是虚构，但怎么去虚构，跟怎么去跟现实结合在一起的界限的模糊，以及我们不用去想界限，而去想作家为什么要去把幻想式的、虚构式的，甚至讲为什么读者要读一本小说，跟写作者为什么要写一本小说，这一点它必然会跟几个东西结合在一起。那结合在一起的时候，我先讲说前面的幻想性何来。那这幻想性，如果我们用另外一个主客观的角度来看的话，现实是相对客观的，我们可以描述给一般大众听。但主观的那一块的幻想，以至于跟我们每一个人去读完一部作品，如果你发现两个人交出来的读书心得报告，学校老师常讲的，交出来的读书心得报告是一模一样的，90%相似的，那肯定是抄的。所以你在读的时候，一定会再把自己的经验放进去。这经验放进去，就会让我想到说，在道路塔山事件当中的时候，里头讲到杜斯托耶夫斯基的作品，他有提到白痴，有提到卡拉蒙苏兄弟这些作品。然后里面的一位角色，一位姓舍勒的女学生，她说她小学就看过。然后，我那个白痴，哇，那些书是，然后他讲到说那些书、那些作品，让我看到，我看到两个面向。第一个就是哇，小学就看过，到底看到什么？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看过，但这些所谓的经典，然后所谓的文学上头重要著作的时候，他提到小学生要看过的时候，作者不是要告诉你他小学就看过而已，而是也反映出
故事里头讲比较简单，她是个早熟的女生，但早熟之外，她看出去的世界势必就不一样。这势必不一样是，我那时候读的时候会想到，对我看过这几部作品，可是也是有一段时间的印象。我去想，那这个女孩子，她在小说当中描述的跟其他女生的格格不入这件事情，突然我就有点了了。但是有点了了这件事情，反而对是在我刚前头已经讲到的书中书的概念里头的时候，它又是把另一个作家的其他作品的来自于幻想那一块，来自于虚构那一块的导入在这部作品的时候的整体性，它的错综复杂跟里头的那种多面多样，让我去想，我开始去很认真的思考，到底作家要告诉我什么。包括如果两本书道丽塔跟咬师相较之下的话，咬师就显得它纯然是一个幻想。就我们现在不会看到咬师嘛，我们不会看到尸体。即便是刚刚金瑶姐都有介绍过说那种中国传说当中，死尸躺在一边，白猫跳过去，尸体就会站立起来，是有科学说法的。为什么？因为静电，对静电的效应，所以静电使得人有了反射的一个人体，虽然一个死掉躯体有个反射动作会动一下，会弹起来，这个科学的说法。但回到咬师，如果整个故事我们去看，它带着一句据称他们在研究机构来说，全世界最后一具老人尸。为什么要找这具老人尸的目的，就在于刚才有讲到心水化作用。如果心水化留下来的是还活着的活死人，那有一个死掉的活人，他的生理机制，他的体内的机制，是有一些可以来去拯救这些活死人的方式，一个相对科学的说法的时候，可整部故事却又都以相对我们现实里头看不到的，相较于道丽塔讲到二战讲到的女学生讲到的小说创作等等，咬师似乎是一个来自于幻想性的。所以从这两点我们来看，就是小说家到底想要透过这些幻想来去告诉读者什么主题？什么主题？我先以咬师这个相对比较幻想性的，然后引用了纪瑶在这边推荐序的讲到，我觉得最切题的一段话。他说，松久纯跟田中社的咬师告诉我们，尽管生命中总是充满着恐惧与悲伤，但只有迈开脚步前进，才是唯一的解答。而这段话，他也用到了刚刚纪瑶提到的这首歌。为什么呢？这首歌其实在小说的一开始就出现了，它歌词在一开始就出现，而且一开始出现呢，这中文版跟日文版都一样，一开始都是先用英文的歌词，到小说的最后才跑出中译跟日译，日文版就日译，中文版就中译的歌词，去把这些歌词重新用我们看得懂的语言来去讲。这发生在9天内，这本书是发生在9天内的事件。所以在谈这个故事的最终，作者想要告诉我们的事情，他并不是在虚构一个世界末日这样子，然后大家要相信宗教啊，或是及时行乐呢？他不是讲述这些，而是他透过要讲述刚刚提到的人关于我们现在存活在的世界当中，我们会有的恐惧，会有的悲伤，会有的喜悦，或者各种七情六欲，在小说的创作里头，他不是在写一个喜剧故事，不是在写一个爱情故事，而是把这些东西融合在一起之后，让阅读完的读者，你回到当你小说阅读完，无论是收藏在书架上面，或者拿去二手书店卖了。总之，当这本小说你读完，或许你会再想读第二次，但总之要回到你的现实当中。这尤其我常在谈推理小说的时候，就像道丽塔杀人事件，讲到杀人事件，你最终已经知道凶手是谁，你会看第二次吗？你知道轨迹是什么，你会再看第二次吗？可是有些作品会让你想看第二次，在于重点不在于谁死掉了，谁杀了人，以及谁最后存活下来。因为即便存活下来的人，作者也没帮你列出最后的传记，是他到年老，或者说他被判入狱、出狱之后的各种人生，他不是告诉你这群角色的生活史，不是告诉你这群角色他们人生经历哪些，而是你得
合上书本，回到现实的时候，那种有一种潜移默化，有一种你读完小说看似并不造成你现实生活当中的任何改变。比如说，你读完旁边的旅游书，你会想去京都，想去加拿大，想去东京一趟，或是因为你有这样的需求来去买书，或因为你读了一本减肥书，你读了一本食谱书，你读完一本实用性的书籍之后，立刻在生活当中发生了即刻的改变。小说不会是这样子，但小说就会在某一个奇妙的时刻，突然会咚提醒你，或是你才突然发现，提醒你的某一件事情，跟你做的某一些改变，某些思考上面的，以及我最常遇到的就是你会挑选下一本什么书，你会开始在你的生活当中，因为这些透过虚构的，透过想象强过于现实的，但又取自于现实的创作者，他们在讲述这些主题的时候，这主题我想今天就可以让各位回去阅读道利卡跟阅读咬诗，它就不会是那种表面看起来神神秘秘的、推理的、鬼怪的，不是。作者还有他更需要去讲述的主题，而那讲述的主题不是来自于推理小说史从170年前到现在的变化，不是来自于有全世界有哪些妖魔鬼怪，来自于东方、西方、日本、台湾的各种文化的累积，不止。所以这些的创作主题，我们要从阅读完一本书，或是在阅读一本书的过程当中，慢慢的去有意识、无意识的去寻找，这才跑出了阅读的趣味，也才跑出了我进而可以看出小说家、创作者他们的创作技巧反映在哪里。我常会遇到很多投稿者哈，他们会讲到说，我小说玩倒叙，我小说玩双线叙事，我小说玩一个开放性结局。最近的一部上映的电影，大家就会埋怨说，那个开放性结局到底要告诉我什么事情？不是这些专有名词堆砌起来的技巧，而是来自于我觉得真正的创作高明之处来自于你分辨不出作家用哪些技巧进去，而你读到的有片面也有整体。有一个你在当下读，或许在1年之后，或者在10年之后读不一样的东西。像刚刚静瑶其实提到那个塞万提斯的《堂吉诃德》，也就有这种感觉。好像现在在帮其他出版社要出的新书会打广告，但的确就会是小说，它就不是那么的消费娱乐而已。即便是一本看起来有点赶风潮的在讲国师、名师、咬师这样一本书，或是一个日本已经战败那么多年70年前的故事，为什么要看那样一个时代场景所写的一部杀人事件？这开始会是让，尤其我在其他地方带过读书会，多数的小说读者，我进到书店，或是我听闻到哪些书，决定要不要买、要不要读，其实非常依赖我过去的经验，我的阅读经验。比如说，我有朋友推理小说我觉得不好看，小时候看过福尔摩斯就好了，然后他觉得推理小说都那个样子。或武侠小说是骗人的，它好脱离现实哦。还有现在到了什么飞镖啊，什么轻功啊，那个好无聊。但是这些或许是偏见，或许是过去阅读的，但如果就让这些类型的标签贴在前头的话，我相信大家会丧失非常多阅读的趣味，以及我常会讲的，那其实你不是在读一本书，往往你读完之后是跟自己的对话。那我想这一点都是创作者，我们与其只是去谈现实或幻想，今天小说家就在前头，小说家就在现场。我想要听听静瑶聊一下这些叙述就在你的创作里头，除了现实跟幻想之外，包括你要想要表现什么主题，有哪些技巧的融入，以及你要跟读者哪些对话。今天在座的或许一开始是在听这2本书，那我相信未来或许会变成一个读者，或是变成小说的忠实爱好者。我可以去读不同的类型，可以去读不同的跨界的，那就让你来聊一下作家下笔前是怎么思考。在讲作家下笔前是我的思考，我再回到刚才道利卡，就是刚才听段其实这样讲说，
书中书，然后还有每个人看到的景象都是不一样的。那在《道利塔杀人事件》这本书，我前年又再看一次的时候呢，我里面看到一个名字叫做吉屋信子，就是当然他们有看一些俄国文学的小说，比如说像白痴、卡拉马佐夫兄弟这些书之外，里面有出现一个就是他们在读的小说是吉屋信子。那吉屋信子算是当时日本的一个算是很有名的言情小说、罗曼史小说之类的，但是我没有读过，我是读资料才知道的。那为什么会知道吉屋信子这一个人呢？当然他在当时是很有名的，而他有名的甚至是流传到台湾来。台湾在30年代、40年代的时候，这本书也在台湾非常非常畅销，就是吉屋信子写的一些小说也在台湾很畅销。那畅销的地步是在什么地方呢？就是在花冈二郎的书柜上，甚至还出现吉屋信子的小说。花冈二郎是谁？大家知道吗？好，可能不知道，因为是只有可能会知道一些历史，或者是看过赛德克巴莱，你会知道花冈二郎就是在当时他是一个原住民，然后他受到日本，他是日本的藩民教育里面最早出头天的一个人。可是最后因为那个雾社事件嘛，在雾社事件里面，他面临的就是国族身份的一些认同，最后是自杀的一个非常充满悲剧性的一个人物。那如果说大家对这个人物有兴趣的话，可以看一下赛格巴莱。那据说就在花冈二郎他的那个书柜前，就是曾经有吉屋信子的这样的小说，少女在读的小说，然后你就会开始去想，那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历史的情境，或者是怎么样的故事？那也许很多事情就会突然的跑出来，或许有一些在史实上面或者是在真实的书上没有记载的东西，也许你就可以有一些新的想法。好，这是刚才突然想到的。那当然就是现在今天主题就是讲。作家就是其实我有点就是不好意思，因为段先生一直说就是小说家什么，但是我认为我自己不是小说家，我顶多是一个小说的写作者，我是写小说的人，我认为这样的身份我就很满足了。那对我来讲，在下笔之前是如何思考呢？可能是因为我自己学校的背景的关系，所以说对我来讲。真实性或者是历史性或者是知识性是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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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重要的。然后现在我仔细回想起来，我发现我其实受到倪匡影响，就是虽然说小时候就是长大之后都不读小说，不读倪匡的小说，因为到最后结局肯定都是外星人，不用猜就是外星人，不用破梗就是直接结局是外星人。你就读倪匡小说就是这样子。但是我在当时小时候就是小学的时候，很喜欢的倪匡是在于。倪匡会写了非常非常一大堆的冷知识，非常冷僻的知识，包括像军事史，或者是包括像天文学的知识，或者是像古文明的这种考古学的知识，他什么都写，基本上就是一个杂学家，就是很博学。也不知道他到底博学，至少很杂，就是什么都写。然后在当时我就是非常非常的觉得这样非常的厉害。那到了现在，其实我也是采取了很类似这样的写作路线。对我来讲，在我下笔之前呢，我会进行非常非常非常大量的文献书籍的考察，甚至是去做田野。那当然，其中的原因是在于不能跟别人撞梗。就是如果说我今天要写那个杀人事件，那我就觉得不能写所有人都是凶手的嘛，那就跟那个东方快车谋杀案是会撞梗嘛，一定要写得更厉害或者是更不一样的，这样子才可以这样才是一个我自己属于我自己的故事嘛。那除了这个原因之外呢，之所以会进行文献跟书籍的考察，在于就是如我刚才讲的，我认为故事它不管再怎么幻想，再怎么奇幻，再怎么天马行空，它一定有一个很基本的逻辑在。比如说像山德森山神，它里面的一个魔法设定，或者是奇幻的设定，它是很讲求这种设定的，就是它尽管在书中会有一些奇幻的故事，或者是一些不可思议的现象，但它会替这些魔法或者是这种不可思议的故事先立下一些很基本的一些就是一些定论，就是比如说突然有忘，反正他会先做这样的设定，对他来讲这就是所谓的真实，这就是所谓的逻辑。那对我来讲，我在写不管是妖怪或者是怪物的故事，我也是很强调这一种的这种书籍的考察。那对我来讲呢，好，就是里面就是有一些比较细节，就是对我来讲，奇幻小说或者是历史背景小说，它都很需要大量的背景的说明，它才可以让读者去知道或者是了解那个世界的样貌。但
在我的就是我自己在写的过程，或者是我在听别人在写，或者是我在看别人作品的时候，我常会发现到有一些读者，或者是有一些作者，或者是写作者，他在刚开始写这一类的故事之前呢，他会把设定集这样的概念放得非常非常重，所以他可能写了一本书都是在写这个设定，比如说奇幻世界是什么样的世界观，然后会有什么样的怪物，会有什么样的种族，或者什么矮人族是长什么样子，但结果这些设定就这样子。只有设定了，可是它却没有故事的组织跟一个表演的一个场景。那对我来讲，这其实是不太对的，因为小说它之所以成为小说，还是有它的一个形式这样在的。形式在小说里面是很重要的。小说并不是一个设定集，它而是要用场景的方式将那些设定给演出来。无论场景怎么样子改变，它都是依循着你想要讲的故事情节去发展、去铺陈。去透露，而且甚至是一点一点慢慢的跑出来。那比如说像在我的那个换子港里面，我也并不是一刚开始就把那个台湾的一个古港口的故事就是全部的写出来，也没有写出它在哪时候被淹没，然后它里面它在发展过程里面到底曾经有什么样的荣景，我也并没有把这些故事很清楚的表现出来，而是借由人物他自己来讲，用人物的眼睛去看，然后用人物的表现，然后去那个呈现出整个场景的一个环境，那这样子这个世界才慢慢的真实，才慢慢的会存在。就像是我们要要写我们现在这个时代的故事，我们可能会，我们当然不会直接写，比如说小英执政已经第几天啊，然后他的政府是怎么样子运作，然后就开始在写我们在这样的政治的运行下面到底是过什么样的生活，应该不是这个样子嘛，而是由我们在过这个生活里面，然后就慢慢的感受到，比如说一些政策的执行，慢慢的有出来。那这样子慢慢的像挤墨水的形式，慢慢的跑出来，那这个故事才会有魅力。那我也认为这也是一个故事有趣的地方所在，就是借由我并不是刚开始就让我想要讲什么就跟别人讲，而是要让读者拥有发现故事里面的故事的。这样的一个心情，这样的一个像是冒险的这样的动作，由读者自己来享受这样的一个过程，这样那我认为这才是我想写的小说的其中一种面向。那好，好，那对于现在的我来讲呢，就是讲到如果我要写作，我是怎么下笔。那在下笔之前呢，我现在更加着重的一点是在于。因为毕竟我认为就是我是一个台湾岛上面的作者，那可以写出什么样形式的幻想故事，我认为还是要根基于在土地上面的，就像是日本小说家芥川博子他写日本的二战，就是他反省二战的经验，他反省日本的民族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民族，然后他们在这个民族他们这个民族在这样的战争的经验里面可以获得什么样的经验，或者是教训，或者是自省，这其实也是道里塔杀人事件的其中一个隐含的主轴。而咬诗呢，虽然说里面它并没有写到就是日本的一个状况，可是它在某一些方面也呈现了日本的一些民族性，比如说在咬诗里面那个主角带着咬人师前进的时候，就意外闯入了，就进入了一个类似像神社的一个地方，然后神社里面的一个巫师的这样的角色呢，就跟他讲说，这个咬人师对你的意义到底是什么？到底为什么你会这样带着他？当然，这个巫师讲的就是感觉摸不着头绪，他为什么要这样讲？可是这也表现了日本民族他们也是，可是借由这样的形式，然后来获得一些疗伤，或者是来获得一些成长的方式。那对于我来讲啊，我也会开始在想，那台湾到底是该怎么样去进行属于我们自己的幻想故事？那我当然相信台湾的岛屿，这座岛屿的文化历史或者是地理特征，是足以支撑起很多的幻想的故事的。那当然，你也可以写一些架空的一些欧美风格或者是日本风的一些幻想故事。可是那毕竟已经不是，你就本身就不是外国人嘛。那如果说你要写的话，那你肯定还是要比这些人或者是作品还更用力。那所以说，我就非常的敬佩那个芥川博子，因为他竟然可以把海盗女王还有那个普开宁，是我的荣幸，就是将外国场景写得非常的活色生香嘛，还是非常的栩栩如生，我就觉得非常的厉害，因为这肯定是经过
很大量的历史的考察，还有自己本身的那个研究功夫，才可以支撑得起来。那当然，在刚开始写作的时候，我想我自己是没有那么大的能力的，那还不如就是直接先着眼于这个岛屿，然后写看这个岛屿有什么样的一些鬼怪的故事。那这也是我目前正在努力的方向，就是我也正在做一些台湾妖怪的一些传说的这样编辑。这是我这几年的一个创作的一个方向，一个面向这样。好，那接下来是好，轮到我提之前，我想问一下季瑶，像你刚刚讲说，以小说的工作者，或是小说家、小说创作者的角度来去看，但我也会，其实我还蛮常会去问一些同样有小说创作经验，或是有小说创作想象的朋友们，我常会问一句话，就是你有想过你要如何去讨好你的读者？有，我认为我从出版幻之港以来，我一直要做的都是要讨好读者，因为我认为写作就是一个娱乐业，就是一个服务业，这是我的，至少这是我至少从我开始出书之后一直到现在，而且我认为会继续延续下去的一个想法，就是因为我认为其实这是一个商品贩卖，这是一个经济行为。那当然，我认为写作或者是创作并不是多么高尚的一件事情，文学其实也不是多么高尚的一件事。我曾经把它认为很高尚，那是我很年轻的时候，不太懂事的时候，认为它非常非常高尚，非常非常神圣，是一个殿堂，是一个怎样的。但是越写越觉得，其实不管是越写或自己阅读的话，我越认为这种东西其实并没有那么难以亲近，而且它也不是一个多么必须要这样高高的仰望的一件事，它其实是很平常的。那对我来讲，我曾经是停笔过的。我曾经在大学的时候停笔，不再写任何东西。而在那个时候，就是拯救我的，或者是让我重新回到文学或者是文字的世界，就是推理小说，就是悬疑小说这一种故事。那当时就是我阅读这种小说的一个过程，都是我把它当做一个娱乐，就是比如说每天上课回家，或者是无聊，或者是觉得心情很烦闷的时候，就会开始读这些小说，然后藉由这些小说里面的一些奇妙不可思议的故事。那它，我认为就是我会充满了感动，或者是一些很莫名其妙的一些情绪会在戏里面出现。那甚至有时候幸运的话，会有一些勇气出现。那这些勇气是让我去面对可能我自己生活上的一些不如意，或者是我自己生活上的一些难题。那对我来讲，我当时阅读这样的小说，就是以这样的心情，其实就是想要让它娱乐我，让它取悦我，让它得到成为我的助力。所以说，当我自己成为写作者，然后做一个这样的工作的时候，我更想要的是想要延续这样的一个心情，因为我认为我就是从这个心情里面站出来的，然后才可以慢慢面对文字，重新的面对文字，重新去理解文字到底是什么。其实它很简单，那就是一个人跟人之间的沟通跟连接，沟通跟一个交流的一个情况。我诉说，然后你倾听，然后藉由诉说跟倾听这样的过程里面，获得一些我不再孤独这样的一些概念吧。那我认为这就是所谓的写作，或者是我想要写书给别人看，或者是想要让我的故事去让别人觉得有趣。也许这是取悦，也许这是讨好，但无论如何，我认为。